我的身上可有伯妖的毛发？伯乃妖宗，非常狡猾，妖力不可轻视，单凭肉眼，怎么能够分辨得清呢？那你们想怎么样？大师帅，我有一法，在千羽国时，我便听闻，任何的妖物碰到明火，都会被焚烧成绿色的火焰，若不是妖，这火焰便不会变色。 确有此法。这，老朽愿以火焰身，这几十年一炼化妖邪，老朽这身上被明火灼伤不少，也不在乎再多一道伤疤。但若这明火并无变化，我这手岂不是废了？老张，你先不要冲动。 也许还有别的法子。